再厉害的感冒咳嗽，记好一个土办法，成本不到3块钱。大家好，我是钟医生。很多人看到我的视频就直接划走了，但是只要能帮到一个人，我都会坚持给大家分享更多实用的中医知识。很多人感冒了就去药店买一堆药，消炎的、止咳的，每次花个大几百，其实没必要这么麻烦。可以记好一个调理方，不管是普通感冒引起的鼻塞流涕，还是流感导致的头疼脑热，都可以试试。用半根白萝卜，1个梨切块，生姜3片，冰糖适量，煮水喝，能生津润燥、化痰止咳。你学会了吗？